现在就请听单开生演唱的《千家》，伴奏李玉来。没地起风波，草木家在与八番多，真是失败云散，情不忍门庭冷落在马首。王熙凤他是不与家在身亡故，家里他的还将太傅走上头，撇下了家在林定宇，落下那么恶举鸡胸中跌倒，把家子儿呀细雨饭碗为下菜，他们是知情的亲人，不地佛丧尽天良把雨里斗，姑娘分下心，觉得知己佛。痛娘天后莫走一水，没奈何。乡亲泪啦啦，他是个几多时光的老伯，因为凤姐临终身作托，所以是亮出爱中日长老。举出傻女子切入里的兜，一路上呼吁小女为家老。是的，姑娘啊，我们相见
不得永不负，让我擦拭是马路，出不君是康复，欲求你期间也做成功。是啦啦啦，哪怕我有法子，重情我不与下呀记我，甚至那被人领说作弊，no。他是嫁一个农家子，他从此有理是非，哦，跟着夫妻不是后撇下了掐记伶仃语，落下那么恶句，鸡胸中跌倒，把掐记儿呀细语废话为下妻，他们是至亲的亲吻，不敌佛丧尽天良把雨里都。现在就听听单开生演唱的《妾家》，伴奏李玉来。推门没地起风波，他们家在与八番多。是白云山，清波人门庭冷落在马手。王熙凤他不与家在身亡过，家里他的海家太无追杀，引得乡亲泪啦啦。他是过街都是光的拉布，因为风季
临终生作托，所以是两侧爱中热战喽。据吃傻女子切肉里的兜，一路上呼吁仙女为家喽。是的，姑娘啊，姑娘分下心，值得知己否？他是弟弟痛哭娘啼后，莫走一水。没奈